中美洲国家墨西哥蒙上了毒品帝国的污名，执法单位积极的扫毒。海军单位星期三在境内在侦破大规模的贩毒勾当，宣布在科利马州的曼萨尼约港口，一艘在新加坡注册的船只上起获了400公斤的可卡因。初步调查，不法分子从哥伦比亚输入毒品，准备运往危地马拉。海军人员指出，搜查组是在7月19号，也就是2天前取缔这艘停靠在港口的船只。搜查发现，不法分子把将近400公斤的毒品分成319个巨型的包裹，藏在冰箱内，掩人耳目，准备运往危地马拉。结果被执法人员逮个正着。